财政部长耶伦昨天暗示，在他本周早些时候说的10月18日过后，联邦政府的现金余量可能还够支撑几天。如果仍不对债务上限采取措施，美国或将债务违约。耶伦在众议院金融服务委员会的听证会上表示，财政部10月18日当天或之后几天不会付不起账单，因为还有有限的现金流，不过会很快耗尽。耶伦还表示，他支持永久性取消债务上限，而不是目前正在考虑的临时暂停。他重申违约对美国将是一场大灾难。昨天，参议院民主党领袖舒默加大了对共和党人施压，并宣布参议院最早下周将对众议院通过的暂停债务上限的法案进行投票。尽管新冠疫情严重，但在疫情防控长期政治化的背景下，美国国内关于戴口罩、打疫苗等基本防疫措施对立尖锐，校园成了各种争执、冲突事件发生的热点地区。一些反对在学校强制戴口罩的民众，甚至向负责制定口罩令政策的学校董事会成员发起威胁甚至暴力行为。据美国广播公司报道，美国全国中小学董事会协会昨天写信请求联邦政府协助调查，制止针对学校董事会成员的威胁甚至暴力事件，保护学校董事会成员的人身安全。据报道，美国全国中小学董事会协会代表美国14000个公立学校学区的超过90000名学校董事会成员，在写给总统拜登的信中引述了发生在多个州的超过20起针对学校董事会成员的威胁、骚扰和恐吓等行为。协会要求联邦政府参与调查这些事件，评估这些威胁给学生、教育者、学校董事会成员以及学校建筑带来的风险级别。据朝中社今天报道，朝鲜国防科学院昨天成功试射一枚新研发的防空导弹，旨在确认导弹的综合战斗性能以及发射架、雷达、综合战斗指挥车的操作实用性。朝鲜国防科学院上月曾多次试射导弹，其中包括远程巡航导弹、铁路机动导弹和高超音速导弹。中国恒大集团财务危机处理方式渐趋明朗，知情人士透露，中国官方正在规划由国企或万科等具官方背景的房地产开发商出面收购恒大旗下资产，官方则不顾直接出面干预。路透社报道，消息人士指出，目前恒大集团的债务规模高达3050亿美元，面临倒闭边缘。尽管有上述安排，但报道指出，包含4名中国官方监管单位人员在内的6名消息人士透露，中国官方不太可能直接干预解决恒大危机。消息人士指出，被安排收购恒大资产的几家国企正在对恒大在广州等地的资产展开调查及估价，其中规模巨大的恒大足球场以及周边的恒大住宅开发案渴望由广州城投机团收购。消息人士指出，中国官方希望透过这些国企出面收购，在恒大一旦陷入无序倒闭的情况下，避免或至少缓解可能延伸的社会动荡。